所以，我甲恁讲，无伫挂入恁的性命要食啥物，要啉啥物，还是恁的身躯要穿啥物？恁的性命敢无较大伫米粮，也恁的身躯敢无较大伫衣裳吗？试看，天中的飞鸟，无种作，无收成，无积聚伫七窗，恁的天父也伫饲因，恁敢无比遐个较贵气吗？恁啥物人会用挂入，互性命较长一刻久？啥事为着衣裳挂入啊？试想山里的百合花怎样大丛，因无着磨，无芳泽。若是我甲恁讲，当所罗门结项羽的时，伊所穿的，达得即号花的一蕊。但山里的草，今仔日伫咧，明仔日迄滴花露，上帝互伊穿到安尼，何况恁小信的人啊！所以无得挂入讲，阮要食啥物，要啉啥物，要穿啥物，因为遮个拢是外邦人所求的，恁的天父也知，遮个拢是恁欠用的。独独大心求伊的国，甲伊的义，就遮个物拢要煞互恁。所以无得为着明仔日挂入，因为迄个明仔日伊要家己挂入，一日的艰苦，伫一日到夜。咱圣经遮，今日咱邀请的是郑清平牧师来甲咱证道。郑清平牧师伫1984年对台湾升学医毕业，捌伫咧台东的基督教医院做院牧，花莲的光滨教会牧会，淡江中学做过校牧，嘛伫淡水国语礼拜堂服务过。最后，伫咧苗栗的富隆教会退休。今仔牧师要证道的题目是：大心求伊的国，甲伊的义。大心求伊的国，甲伊的义。请牧师。各位兄弟，大家平安。真感谢主，予我有机会会通倒转来到伫咱的拜堂。我前捌伫淡水国语礼拜堂牧会是咱即马小会议长肖崇英牧师的前任。不过，迄个前任是古早的代志，40年前。真欢喜会通有机会。甲大家伫遮敬拜。今仔日咱用咱真熟这段的圣经节，要做伙来分享。主耶稣讲，咱毋免看路，毋免看路，食穿用等真多代志。拄则咱所读的这个经文，甲咱讲，你毋免看路，才会食穿用等，因为迄是外邦人所求的。外邦人所求的意思，就是讲，毋捌天父上帝，无信主耶稣基督遐人，咱所欠命的，咱的天父拢知影。所以主耶稣伫遐甲咱讲，独大声求伊的国甲伊的义，就遮个物拢煞要互恁。所以伫这段圣经内面，主耶稣毋是干那甲咱讲无得看路。主耶稣在甲咱讲一项真要紧的代志，就是今仔日咱讲台的主题：大声求伊的国，甲伊的义。独大声求伊的国，甲伊的义，就遮个物拢煞要互恁。这是主耶稣对咱每一个基督的门徒的吩咐。
咱知影，伫咱的生活中间，咱有真侪的选择。咱要对伫咱人生的现实，伫遐来协调，也是来趁这的世俗的代志，也是咱为着天国伫地面的实现，咱亲像主耶稣甲咱讲的，无得看路。咱有真侪即款的情节，特别对真侪年轻的兄弟姊妹来讲，有时啊，伊会问牧师：我要安怎得到天父上帝的祝福？伫今仔日咱所读这段圣经内面，真清楚甲咱讲，即节的圣经节，伫个现代的台语汉语版翻做着先追求伊的主权，甲伊的旨意实现，这个物件就会拢煞互恁。我有甲伊加添一字，伫个这个物件的头前加然后，意思就是讲，其实主耶稣在甲咱讲，伫基督门徒的生活内面，爱有一个次序。就爱有先，然后有后，安尼咱就会领受天父上帝所要发咱的祝福。咱伫古早的册内面有一句话安尼讲：物有本月，事有始终，知所前后，即近道矣。迄个意思就是讲，你若知影代志的先后的次序，你就会接近迄个道的境界。这真下咱今仔日所读，主要所得甲咱劝勉的话，独独大声求伊的国甲伊的义，也是现代的这个台语汉语版讲，就爱追求伊的主权甲伊的旨意的实现。这个意思就是咧甲咱问，什么是你活命内面的第一优先？食的、穿的、用的。我的事业的发展，我伫公司的职务的升迁，也是其他真侪代志。什么是你活命内面的第一优先？这段圣经在甲咱问这个问题，主耶稣在甲咱提醒，你的活命内面第一优先是什么？你既然是一个基督的门徒，你是趁世俗照咱的时代的潮流，伫遐铺咧沉咧，也是咱真正愿意先追求天父上帝主权甲伊的旨意的实现，真清楚，这是一个次序的问题。所以，真侪青年在甲我问讲，我要安怎蒙恩得福？其实，这段圣经节就是一个关键。一支锁匙，咱也晓把握这个关键，咱就得到咱蒙恩得福的锁匙，会通打开入到伫咱的天父所应允予咱的福分的内面。伫进入咱的主题前，我要讲一个阿伯啊甲提款机的故事。我毋知你捌听过这个故事无？伫40-50年前，咱台湾无啥物提款机。开始的时，我是会记得伫邮便局，一个阿伯啊，伊住伫庄骹，伊毋捌字，因为自细汉伊无读册，就是做田。后来，伊的囝儿拢大汉，拢到伫外面去工作，真有效，逐个月寄钱转来互伊用。总是这个阿伯啊，伊毋捌字，真麻烦。伊摕到迄个汇票，伊就爱到伫邮便局去，拜托人家写兑换的单，然后搁写存款单，寄入去这个邮局内面。后来，这个提款机开始普遍，伊的后生真孝顺有效，甲伊讲。爸爸，我甲你办一张提款卡，然后甲伊讲，这张提款卡吼，
你若随时需要钱，你就会通去领你爱的钱。总是你要领的时爱注意，你爱看有人伫后壁在偷看你的密码无？啊，若无，伊会甲你偷领出去。所以阿伯啊，头一届要去领即个邮便局内面的钱，伊就到伫迄个邮便局的提款机。我袂记你，我毋知影咱遮的兄弟会记你上早的邮便局的提款机无？迄当阵开始的时，迄个提款机要放卡片的所在有一支手，摕你的卡片对遐甲扔落去，是毋是安尼？所以迄个阿伯啊，就照迄个图样的指示，把迄个提款卡弄入去迄个所在。然后伊看头前，看后壁，看有人在甲注意无？真细声甲提款机讲：“我的密码吼，3388，我要领2000块，赶紧的。”咱即马拢知影，这是无正常的程序。总是阿伯也毋知啊。过一段时间，伊看迄个机器拢无反应，伊就用伊真无标准的华语讲：“我的密码是3388啦，我要领2000块。”机器完无反应。后壁一个少年的甲伊讲：“阿伯，毋是安尼啦。”迄当阵，因为过伤久，伊的提款卡佫走出来，伊真生气，打迄个提款机讲：“敢着爱讲英语才会通？”因为迄机器拢对国外来的，伊掠做讲着爱讲英语。其实今仔日咱每一个人拢知影讲，迄是程序的问题，是毋是？伊无照迄个次序嘛。密码是伫迄个顶面的号码，然后要领偌济钱，嘛是同款字，真紧迄个钱就走出来。咱哪会记得一项代志？伊要领的钱是伊家己的钱，是毋是？伊的后生寄互伊奉养有效的钱，迄毋是邮局的钱。嘛毋是国家予伊的钱，总是伊摕袂着伊家己应当有要领的钱。迄个原因是迄个次序的问题。今仔日咱拢知影讲要安怎使用提款卡，总是阿伯也毋知。相反，伫咱的基督门徒的生活中间，咱有真济次序可能无正确，所以咱无法度得到天父上帝所应允要予咱的福分。咱伫遐烦恼真清闲的代志，咱伫遐烦恼是毋是会升官发财，等真济其他的代志，总是咱无去把握主耶稣在甲咱讲的独来成就伊的国甲伊的义，就是咱都爱尊叹天父上帝的主权，照伊的旨意来做一个基督的门徒。若是安尼，咱就要领受天父上帝所要予咱遐的福分。其实这个次序的问题，伫咱的生活中真普遍。咱看到迄个交通。真济各小各中的头前，拢有伫遐维持迄个交通。咱看到红绿灯，咱就知影讲车到遐红灯就爱停，青灯才会通行。我真深的印象就是去高雄，有两个朋友载我的经验，哇，因真勇敢，看到红灯嘛，勇敢向前行。看我足紧张的，伊甲我讲：“啊，迄是参考的啦。”我问我的学生讲：“伫迄12路口爱注意啥？”我掠做讲，因会甲我讲爱注意红灯、青灯。
学生甲我讲，就爱注意看有警察啊无。咱若无遵守即个交通的次序，真正是敢若参考用的，可能就会拍角。即个交通就混乱。一个基督的门徒是安怎伫伊生活内面都爱有次序，因为咱的天父上帝是真有次序的创造主。咱若看创世纪，第一天、第二天、第三天，一直到第六天，天父上帝的创造是井然有序。头一天有光，第二天有水，天空等等，到伫最后动物，然后人类。毋知咱有注意无？咱拄则所读的启示文，诗篇第8篇讲，天父上帝遮尔啊对重人，敢若互咱比天使利亚较输。总是咱捌想过一项代志，是安怎？伫天父上帝创造的过程中间，人类是最后才开始出现。因爱无先将人做出来，徛伫伊的身躯边，然后一日来创造这个万物。我毋知咱捌想过这项代志。我主日落时读这段圣经，我真未了解。既然天父上帝遮尔啊看重人类，哪会伫这个创造的过程中间，人是上尾出现的？恁有想到无？因为这个时阵，人生存的条件还未完备。咱生存需要空气，需要日光，需要水，是毋是安尼？这真要紧三项人生存的要素。天父上帝毋是懒散创造啦，毋是亲像咱人讲凊凊彩彩，我要做啥就要做啥，毋是安尼。井然有序，所以咱伫创世纪内面看到咱的天父上帝，伊创造宇宙万物是真有次序，一一来完成。人的生存条件拢完备了后，才做人出来，然后甲万物交托予人来管理。基督的门徒需要生活内面有次序，因为咱的天父上是井然有序的创造主，伊也是继续在维持这个次序的主宰者。咱看到这个宇宙万物，咱的世界，咱的天父上帝依然继续在维持这个天地间的7个次序。春夏秋冬的进行，即摆已经接近热天，开始炎热起来。总是咱毋捌有一年讲春天过了，佫倒转冬天，毋捌。春夏秋冬就是照安尼咧进行。虽然伫咱台湾的四季无遐尔啊明显，毋过咱嘛真清楚讲四季的进行，就是照着天父上帝的次序在进行。咱看到日出，看到日落，这是咱淡水的河尾渔港。无一日，日头是对西面出来，所以咱咧甲朋友讲笑讲，你若安怎安怎的时吼，台日头会安怎对西面出来？因为迄都违反上帝的次序嘛。这个代志，咱的天父继续在维持。咱知影，今仔日是21世纪，科学非常的进步，总是上届准时的这个高铁，有时啊嘛会慢分，你知无？今年的清明的年假第一天，高铁就出代志，早起。台北甲邦桥的中间，迄个电线无好势，所以变做
万真济即个分，互真济上班的人，也是讲爱坐高铁的人拄着困难。代替的万分咱较习惯，总是高铁悠远伫21世纪电脑时代，悠远也是会万分。咱有时啊去搭飞机嘛是共款，毋是干那万分万几啊点钟。有一摆我对台东要转来搭飞机，结果讲飞来到伫台东的飞机，迄个轮胎出问题。对台北搁载轮胎来换迄个链啊，然后载阮转来台北，万几啊点钟，规早起拢伫遐等。这是咱的现实的生活。总是咱看到这个天地间，而且的宇宙万面的进行，井然有序。因为咱的天父上帝是一个真有次序的天父上帝，伊继续在维持。所以，咱每一个基督的门徒，咱犹原都要亲像咱天父上帝相款，先追求天父上帝主权的实现，遵行伊的旨意。迄个意思就是，咱都要顺探天父上帝的带领，遵守天父上帝所互咱的这个次序，互咱的天父上帝的主权伫你的活命内面显现出来。咱台语有一句俗语安尼讲，讲人若无照天理，天就无照价值。迄个意思是讲，咱若无照天父上帝所定的次序来行大做人，就破坏了宇宙间的自然律。确实是安尼，咱看到这个西边那边有一个阴阳海，以前开采真济的土水，拢流落去迄个海，所以迄个海变做两款的色。咱看到今仔日若落大雨，都有土石流，因为咱错伤济树啊，破坏了迄个水土的保持。咱看到2009年，日本温泉有一间金穗饭店倒落去，我相信咱的印象真深，因为咱大家拢看到迄个电视咧报道，这个金穗饭店安尼慢慢卡落去迄个溪底。咱若看正手边下骹迄张图，咱会看到讲，其实迄个金穗饭店是起伫迄个水路的顶面，水本来就是安尼咧流，总是你甲厝起伫遐，挡着迄个水路，所以当然大水来时就倒落去。咱看到北二哥伫2010年时走山，咱有一位女牧师、赖牧师的先生开车到伫迄个所在，全咧砍伫迄个所在。我毋知恁还阁会记得无？这拢是咱无照应当有好好来管理天父上帝所交托互咱的这个世界万面的职责，所以地教影响着咱的自然的这个环境的变迁。咱嘛看到真济污染，塑胶干啊，也是空气的污染等等。倒手边下骹，迄是北极熊，即嘛无啥物所在好大。照科学家的研究，嘛讲因真济食物拢无去，因为迄个天气拢变化，因会通生存的所在愈来愈小。这拢是咱对伫整个大自然的破坏，也是无好好去管理所带来的后果。咱过去这几年疫情的问题，拄啊开始的时，有人统计发现讲，一年有
15亿6千万的水淹牵落去海里，迄有诶鱼类，也是啥物款的水族，去互迄个水淹割掉的，变做影响伊的性命。这都是拄则咱所讲，台语的俗语咧讲，人若无照天理，天就无照驾驶的迄个意思。所以伫咱的活命的内面，咱需要有次序。迄个次序就是尊主最大，高举基督。伫耶利米书31章36节，有一节圣经就安尼讲。讲自然界的定律，若会对我的面前废止，我的子民以色列才会伫我的面前断绝。伫早前的圣经已经会通看到即款的字句，迄个大自然的定律，迄个次序，若是拢无有变迁，悠然固守甲真好。咱就要领受天父上帝所予咱的祝福满满。总是，亲像罗马书第7章19节所讲的：我所爱的好，我偏偏无去做；我所无愿意的歹，我反倒转去做。因为是伫我内面迄个罪恶在做。这是保罗先生伊真深信仰的体验。咱犹原会拄到即款的症结，咱的活命会通有几款的形式，有的是无捌主耶稣，无要将主耶稣当作伊活命内面的主宰者，总是今仔日咱所读的圣经节，主耶稣基督在给咱提醒一项讲。咱都爱大声求伊的国甲伊的义，迄个意思就是，咱的活命内面的迄个宝座，都爱请主耶稣坐伫遐来掌管带领咱的一生。咱家己都爱退落即个活命内面的宝座，完全交出咱的主权，互基督。来掌管咱一个有次序的活命，意思就是讲，做一个基督的门徒，都爱顺服，都爱交托。然后，咱看到这张图的上正手边下骹，有一个真好，诗篇第1篇咧讲的，伊要亲像一丛树，栽伫溪水边，照时结果子，伊的叶也袂打去。最后，这句上介好，就是讲，既然伊所做，拢总顺利。咱拄则有伫讲到，咱真侪人因追求的是家清英、钱财、地位等等真侪代志，总是可能无注意到讲，这个面的源头就是咱的天父上帝。咱若把握这个万面的源头，咱就要领受天父上帝祝福满满。所以，无你看如讲，我要食啥物，要啉啥物，要穿啥物，因为这个面拢是外邦人所求的，恁的天父也知，这个拢是恁所欠用的。咱的天父知影咱的需要，所以。咱毋免家己伫遐南山求，单单照主耶稣的教示，独独大声求伊的国甲伊的义。迄个意思就是讲，咱先追求天父上帝的主权，伫咱的活命内面实现，遵照伊的旨意，行大做人。若是安尼，咱就要领受。咱的天父所要予咱的祝福满满，恳求天父上帝赐福保守咱每一位兄弟姊妹，互咱确实会通成做一个尊主最大、
高举基督的门徒，互咱家己领受福分，也互咱的家庭、互咱的教会会通得到祝福满满。咱三甲来祈祷。听同阮的天父，阮感谢你的恩典，今仔日吃到主的吩咐。假使阮都爱先追求上帝国甲上帝的义，伫阮的活命内面，阮都爱会晓尊重天父上帝的主权。阮愿意顺服交托，互天父上帝的旨意伫阮的活命内面来实现。主求你，阁互阮一解得到提醒，互阮会通努力来做一个独独大成就天父上帝的国，甲天父上帝的义的基督门徒。阮将阮的教会仰望交托伫主你的手中。虽然阮目前无牧师，总是阮确信你会为着阮备办一个适合的牧者。恳求天父上帝施恩赐福，伫阮正同工正兄弟中间。阮安尼感谢恳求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